打，看我的嗖小步伐。你干哈？你搁那嘎达蹦跶啥？你腿不是一般的腿呀，你把地好顿怼呀，你扎起蹦地好，你身板没累毁呀，你跑也不像跑，好像一楼大沙雕。小老妹儿你好妆容，可我家有点穷啊，我吃完了这顿我没下顿，没办法一条龙啊。你要是愿跟我处对象，我只有窝头啊。你要是不愿跟我搁一块儿，嘿，再见就别回頭啊！屌你個奶奶乜轉台啊！成都滾企你嘅托錯啊！阿個人嘅咪佢轉緊啦，使唔使咁大聲啊？冇錯咗啦！阿佢講緊到樹啦，冇幾多台前啦，我都冇錯咗啦！冇錯咗啦，好大劑啊！你以為我好聲到幾啊？我翻去賣棍子，唔衰啊！痴心不是水果，忘心不是傻多，为你想的是心裂会有什么结果？到底为什么都是我的错？都把爱情想得太美，现实太诱惑，到底为什么让你更难过？起床！主人，来电话了！主人来电话，那还不接电话呢？快点接电话呀！来电话，快点接电话呀！你想累死我哟！明天爱他妈谁当零食，我他妈不当了。是心动啊，找个眼神躲不掉，对你莫名的心跳，记得双击么么哒。我门儿，谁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？哎呦我去真漂亮。You got me jumping like 蹦下个那个蹦下个那个哦，蹦下个那个蹦下个那个哦，蹦下个那个哦，我的后右半，蹦下个那个蹦下个那个哦，蹦下个那个蹦下个那个哦，蹦下个那个哦，我的后右半。哎，起床了，别睡了，二奶奶，起床抢票了，我今天打开窗户看见一个帅气男孩，他的身边停着一个可爱漂亮的女孩，我该怎么办？我把窗户关起来，我跑到楼下去找我有钱的爸爸妈妈，或是给我100块钱，我想要谈恋爱，我想谈恋爱啊！开黑啊？那算了，不谈了。无论是炎夏或寒冬，我都很向往山门外的天空。还在南方等我，下山的我的人跳小落来，我左手一式太极拳，右手一剑刺身前，扫对这招叫清穴，和轻功飞燕。骑电动车的人请注意，刘某人出来偷电瓶了保护好自己的车辆，不要被偷走了打工这辈子是不可能打工的喽，只能偷电瓶维持生活而已。起床了呀！太阳晒屁股哎！快点起床啊！妈妈回来了，你妈回来了，快点起床啊！没得反应那天呐！你别再给我打电话了，我身上没有你，我不爱你，我烦你，你再打我就气死。你再打败我脑里我都能闹死你。轻轻的，你已经睁开了眼，赖床的你还在积攒勇气，开始这一天。说你呢，既然醒了，就别选择再闭上眼。醒醒吧，别睡了，快来感受清晨给你带来的力量吧！奥利给！
信息不回，电话也不接，你到底在干嘛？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，是不是你唱的？你长得像只会飞的偷油婆一样，你还学猫叫，两个不学猪叫啊？这玩意儿是不是声音真的会变哈？好了。咕咕嘎嘎。姐姐该上网课啦！蹦蹦蹦蹦蹦蹦，下嘎啦嘎，蹦蹦下嘎啦嘎。起床了，爹！铃，呼叫留言小朋友，呼叫留言小朋友，该起床了，该起床了，到点儿了。虽然不知道你昨天晚上几点睡的，但是你现在一定肥死了，肥得不省人事了。但是还是得起来上课，谢谢配合。包子电话来啦！砰砰砰砰砰砰砰，沙嘎啦嘎，嘣嘣沙嘎啦嘎，嘣嘣沙嘎啦嘎。蹦蹦沙卡拉卡，随意的往里跳。米西米西，话不拉几，如果你不拉几，我就不能米西。好，那里夫人，撒个娇，叫哥哥，哥哥，叫老公，老公，魅惑点，老公，叫爸爸，叫什么？爸爸。哎。我喜欢你，我可以睡你吗？你没有鬼火，我不跟你玩。我妈也不让我跟开日常的男生玩。而且你也不会唱跳 rap。我会打篮球，你爱我吗？不爱。鬼火的话，把我们家的车全部卖了，买几十台。大家如果说在王者峡谷里面看到那个玩半夜米夜的，举报一波，什么玩意儿往人身上丢蝙蝠？整天都知道谈恋爱，单身它不香吗？那我帮你弄一渣男，让你从年头哭到年尾，反正你是感情里的扛把子嘛。我操，无情！这大恐龙啊呜啊呜就出现了，然后把你妈吧唧可以吃掉了，然后大恐龙就啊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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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飞走了。金巴响，起床了，起床了呀！太阳晒屁股嘞，快来起床！起床啊！妈妈回来了，你妈回来了，快点起床啊！起床啊！没得反应那天哪！有一个女孩叫甜甜，从小生长在孤儿院。什么是孤儿院啊？姑姑的院子吗？我的姑姑没有院子啊，所以宝宝不是生长在孤儿院哦。你呢？你生在哪里？你生在孤儿院哦。哈哈哈，那你要小心哦。小哥哥小姐姐，起床了好不好？不要再睡了，太阳晒屁股呢，再不起睡我能撞你。快点起床！是的，才开始呢，快起来吧！呸，大男，呀呼！嗷一個好爸爸，嗷一個好媽媽，每天都好得見到他，日陪住我，爸爸的好爸媽，好爸媽，好爸媽。你哋有話陪我嘅？爹
爹哋媽咪俾心機陪我啦。